没有双标对吧？看不出来吧？那我可以说实话了，蛋糕真的不难吃。突然开始说实话，我工作人员在那，但是我就主打一个真实啊，夸不出口，就很一般的冒牛肉。你笑什么？没想到这么真实是吧？刚才我的变脸，哇、哦，好嫩，一般。嗯，所以你们要相信我的，平时说哇好吃那是真的好吃。这期怎么变成这样的风格？看来吃播还是有看头的。哎呀，我好真实啊！救命啊！我感觉到了压力。不知道他们的牌子吧？但我发誓他们不难吃。很鸡。嗯、你找了一个不吃辣的朋友帮我们点的菜。哦，两位朋友都是不吃辣的。难怪。想起来小的时候读书的时候，就很喜欢买学校门口的那些串儿，然后就边吃边回家。嗯，我汤圆，一般，好油也很一般。我怎么感觉在拉踩前面？这个好吃。成都朋友不要骂我，成都菜真的很好吃，我很爱成都，我爱成都，我喜欢成都，我非常喜欢成都，发自肺腑，发自内心。啊！你绝对不会相信，周深演唱的电影 OST 累计票房竟然已经破百亿。随着电影《热辣滚烫》票房的节节攀升，小美满的热度也持续不下。周深已经凭借实力改写了国产电影主题曲的最高纪录，台下小可爱，台上大魔王，每出一首 OST 新曲都会毫无意外的强势霸榜，这也就不难理解为什么周深会成为影视剧晚会最忙艺人。周深的歌声早已是各大爆火电影不可或缺的一部分，这个视频就带你一口气看完周深演唱的票房最高的十大 OST 金曲。与其说是电影成全了周深，不如说是周深赋予了电影不可或缺的灵魂。第一首《小美满》，热辣滚烫热辣陪伴曲，票房至今已破34亿。周深充满治愈的嗓音，仿佛在给人们讲述世间的美好，每一个音符都能不经意地走进你心里，引起强烈共鸣。你看小狗在叫，树也会笑，风声在人世，《流浪地球二》定义主题曲累计票房40.29亿，周深撕裂高音大招频出，与电影情节完美贴合，热烈而又不失细腻，宛若人类的一纸战书，强烈的情感沟通和感染能力一下子就戳进了人心里。悬崖之上，同名电影《悬崖之上》主题曲票房累计11.9亿，周深开嗓瞬间梦回大雪纷飞的哈尔滨之夜，歌声里都是对革命先辈的崇敬之情。忘记冬夜漫长的北风，首《大鱼》，国漫之光《大鱼海棠》印象曲，累计票房5.63亿。作为周深由歌手到歌星的质变曲，《大鱼》的歌声里仿佛都是深深曾经的影子。
手，繁花依旧，志愿军雄兵出击主题曲累计票房破七亿，山河已无恙，英雄可归。让我们用周深的歌声致敬那些最可爱的人，愿这盛世如您所愿，也祝愿伟大的祖国更加繁荣昌盛。铃芽之旅，新海诚同名动画电影《铃芽之旅》中文主题曲，累计票房7.52亿。心怀勇气，携手并肩，愿你能在歌声中得到治愈和力量。别再问着我为什么哭着，眼泪替我诉说，一是你，一是我，一种是难以追寻的，是我们相遇过，是分离呐喊着，最后不破命运的壳。是你绝对有你，触碰双手轻轻唤醒我沉睡千年的心魔。一是你，第七首《跳舞的月光》，燃野少年的天空情感主题曲，累计票房1.13亿，唯美浪漫又欢乐，歌声里全是我们舞动的青春，在深深动人的旋律里，让我们再次起舞，为青春，为过往，为将来。我们各自仰望着月亮，回想你在天上，分开之后一定也会想念吧，我们呼唤风月的细雨，一路红雾追光不再孤单。第八首《缘起》，白蛇缘起推广曲，累计票房4.4亿，经典故事配上绝美嗓音，沾染了灵气的周深正式踏足妖界。蓦然回首，你浅浅一笑，琴弦动起，请笃信一个梦，动画电影姜子牙片尾曲，累计票房16.03亿，温暖细腻的画面融合周深的天籁之声，让人戳心泪目。迎向那被黄昏染红的天边，怀揣着来世的梦走向今生的终结，就这样渐行渐远，直到再也看不真切，未尽的执念都留在这人间。第十首《水形物语》，奥斯卡最佳影片《水形物语》同名推广曲，累计票房破亿，清澈、空灵、优美、热烈，充满感情的嗓音，把雨水的人鱼恋唱到了极致。是谁做的